小伙伴们大家好，今天咱们一起来玩一下莞尔的白富士山。是有一段时间没发视频了，真的很想念大家。这个期间我回家了一趟，然后参加了一次婚礼，做了一次伴娘。我还去了很多地方旅行，真的很想念大家。在回家期间，我也买了很多新的史莱姆，然后想和大家一起在视频里玩一下。接下来的更新就会恢复正常，争取每周3更。其实玩史莱姆这么久，就觉得好像玩史莱姆这件事已经变成我生活中的一部分，和大家定期分享一些好玩的史莱姆，一起在视频里面唠嗑聊天，真的是很快乐的事情。接下来我也想多做一些整活，看看有没有什么好玩的玩具，还有国外新鲜的母子和大家一起分享。我买这个白富士山是因为之前看过一个视频，它可以起泡起得很大，所以我挺好奇的，就买了一个。这个莞尔家的价格我觉得还算是挺贵的，莞尔的泥我就感觉性价比一直都不是很高，但是就挺好奇的就买了。这个泥真的很小，因为我的手已经很小了，大家可以感觉到它就只有100克，然后是18块钱，算是非常不划算的。它的捏泡声音还是挺响的，扯布也很均匀。不过这个泥唯一的缺点就是它真的太小了，我的手这么小都觉得这个泥不够玩儿。大家最近有没有很忙呢？或者最近你都在做什么呢？有什么好玩的事，咱们可以一起在弹幕或者留言里交流。我就是最近回国了一趟，然后去了香港还有广东，去了很多地方，我就发现那边有好多的美食，真的很好吃。现在的我处于一个即将参加毕业典礼的状态，我是这个月月底会有一个毕业典礼，就算是我学生生涯的最后一次告别吧，然后我就要开始工作了。但是我的工作呢，现在也还在寻觅，好像我的人生要迈入一个新的阶段了，好像非常非常的期待这种感觉。我把这个白富士山呢全起了，大概是100下，它这个100克大概可以起7、8倍的样子，真的很大。全起之后的这个手感就真的像那种很有韧劲儿的棉花糖，捏下去非常蓬松，很好玩。我觉得全起史莱姆真的是一个体力活儿，这个泥小还好，如果是很大一坨泥要全起的话，真的很费劲。我这次回家呢，买了很多之前的网红款，算是做一个怀旧大总结。咱们一起下一期看一下我这次回家都买了什么新鲜的款式吧。我最近也准备入一些万网泥，看看英国的史莱姆好不好玩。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